知识就是力量，欢迎回到2049。春运大幕早已开启，而最近几天更是春运的最高峰时段。回想10年前，铁老大还是春运的绝对主力，但随着经济的发展，近些年航空旅行呈井喷式增长。2016年，我国航空出行人次达4.9亿人次。2017年没查到，单仅旅客吞吐量前10的国内机场，北京首都机场、上海浦东机场、广州白云机场、成都双流机场、昆明长水机场、深圳宝安机场、上海虹桥机场、西安咸阳机场、重庆江北机场、杭州萧山机场，累计旅客吞吐量就达到了5.2亿人次。可以想见的是，最终的数字绝对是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了。但是我们不得不正视的现实是，在航空旅行带给我们巨大的便捷，使人们联系的更加紧密的同时，却也产生了一系列难以忽视的问题。那么归纳一下，主要是3大问题。问题一是飞机排放的巨量温室气体。据统计，目前5%以上的温室气体来自于飞机尾气，而且还在逐步恶化中。问题二是巨大的噪声污染。我们知道，声音的强度取决于它的压力，压力越大，声音就越大。而飞机发动机正是制造高强度压力的机器。此外，大型飞机在降落时施加给机身下方空气的压力，也是无法忍受的噪声来源之一。你也许觉得飞机大部分时间都在天上对我们不会产生什么影响，但对于生活在机场附近的居民来说就不一样了。他们时时刻刻忍受着飞机起飞和降落时的巨大噪音。我不知道全世界或全国有多少人生活在这样的环境之下，但仅就我生活的城市来看，机场附近至少10万居民。问题三是飞机产生的毒气。理论上说，航空煤油燃烧只会产生二氧化碳和水，但实际上并非如此。这是因为在高温下，氮要比煤油中的碳更容易与氧结合，从而产生氮氧化物，而空气正是氮的理想来源。大量氮氧化物的产生，除了会加剧温室效应外，还会导致机场附近居民患上呼吸系统疾病。另外，氮氧化物也是破坏臭氧层的元凶之一。可见，看似高大上的飞机，也有着传统交通方式所具有的让人苦恼的缺陷。那么，怎样来解决这3个问题呢？为此，人们提出了7种解决办法。方法一是制造更大的飞机。常识告诉我们，一架飞机越重需要的燃料就越多，产生的污染就会越大。那么为什么还要建造更大的飞机呢？这是因为飞机变大的同时，客运能力它也在提高。以空客 A380 为例，这架世界上最大的飞机拥有500到600个座位几乎相当于2架小型的300座飞机。但是A380却要比2架小飞机的重量加在一起轻得多。那么这样折算下来，每飞行100公里，每名乘客只消耗2.9升燃油，而现在我们常见的较小型的飞机则需要4升燃油左右。方法二是减轻机舱重量。那么既然飞机越重，消耗的燃油就越多，那么如果飞机变轻了，自然所产生的污染问题就会大大缓解。而解决方法就是放弃使用金属机身，改用合成材料比如说由碳纤维或玻璃纤维加固的塑料。那么这样既能保证机身坚固如钢，又能大大减轻重量。方法三就是直接针对污染源下手了这就是改变燃料。比如现在人们正在研制一种植物燃料，这种燃料燃烧后排放出的二氧化碳，部分将被制造这种燃料的植物所吸收。另外，也有一部分人梦想将氢作为飞机燃料，不过目前来看，氢燃料还不太靠谱，因为除了通过石油提炼以外，人们还没有找到其他廉价的提取氢的方法。所以我们可能还要等上个30-40年，等找到从水中提取氢的廉价方法后，我们就能看到携带氢燃料的飞机升空了。第4个方法是提高燃烧效率目的就是保证飞机的动力，同时又可以恰到好处的加热空气。那么这一方面能够减少燃料的消耗，另一方面也可以减少氮氧化物的排放。不过要想保证不熄火，空气和航空煤油就需要充分混合。解决的方法是往涡轮吸入的空气中喷洒航空煤油，然后把混合气体导入燃烧室，而目前空气与燃料是分别进入燃烧室的。方法5是制造更大更轻的发动机。我们知道，发动机是一个通过一系列风扇吸收并压缩空气的管道，它高速运转，将空气送入燃烧室，
那么空气遇到火焰后膨胀，但是由于缺少空间，空气分子就挤向了发动机唯一的出口这就是尾喷管。这样喷出的气流噪音巨大但是我们却一点办法也没有，因为正是它才为飞机提供了推力。那么为了减少这一噪音，人们已经制造出了双含涡轮风扇发动机，它可以使一部分吸进的空气从燃烧室外排出，这样便在增强推力的同时减少了噪音。这是因为压缩率较低的冷空气与燃烧室中排放出的高压的热空气结合，从而降低了热空气的压力。不过到目前为止，由于受发动机体积的制约，这一技术收效并不明显。关键就是发动机它不能太重，所以随着未来轻型合成材料的使用，我们就可以制造出体积更大但却更安静的发动机了。第6个方法是减少飞机表面的涂料。飞机表面的涂料看似光鲜亮丽，但实际上多层涂料形成了极细微的凹凸不平，加大了飞行的阻力，也就导致飞机需要更多的燃料来保持自己的速度。波音公司认为，如果各航空公司都减少其标志图案的涂层，那么每架飞机每年就可以节约10万多升的燃油，足以使其横跨大西洋飞个来回。而考虑到目前全世界从事运营的飞机数量，相信这一措施所能节约的燃油量是不容小觑的。那么今天要介绍的最后一个方法是提高机翼的升力。在说 A380 那期我们说过，飞机在降落前，飞行员可以操纵襟翼来增加机翼的表面积。而在不远的未来，人们设想可以在现有襟翼的下方另外增加一些10几厘米长的楔翼片，那么在降落时将其打开，就能增加飞机的表面积，从而增加空气对飞机的托力，缩短飞机降落时的滑行距离。由此一来，飞机噪声影响的区域也会因此缩小。那么这个方法看起来这么简单，为什么现在不实行呢？这是因为在目前的情况下，即便增大机翼的面积，也势必要在降落时增加发动机的功率，才能保持必要的升力，而这又会产生更大的噪声，所以这是得不偿失的。但未来升力结构得到改进的新型飞机将解决这一矛盾，也就是说，不用增加发动机的功率，便能在短距离内降落，从而不会产生更强的噪音。那么综合以上这些解决方案，未来的飞机会变成什么德行呢？工程师与科学家预计，2030年的飞机说不定就会与现在的大不相同。为此来自剑桥大学、麻省理工、波音公司、劳斯莱斯公司以及30多家航空公司的工程师们设计出了 SAS-40 飞机。首先，这款飞机的发动机是具有颠覆性意义的。每个发动机将会有3个小型进气涡轮，而不是现在的1个。那么当主引擎运转时，会带动两侧的进气涡轮，从而增加喷气口喷出的空气压力。那么这一改进的优势在于使涡轮运转时的噪声变小，而且也更为节能。另外 ，SAS-40 的发动机还设计了可以改变喷气口开放程度的叶片。可以说，迄今为止，人们一直在2种发动机方案之间寻求折中办法，要么就是大直径的发动机，噪声小却能耗大，要么就是小口径的喷气发动机，很节能，但是由于喷气口小而推力巨大，却会产生较大的噪声。但是有了可以调节开放程度的喷气口， SAS-40 就能合二为一，在起飞或降落时，叶片将会被最大程度的打开，使空气尽可能的流通，从而减少噪声。而在高空时，噪声不会妨碍任何人，那么就可以减小叶片的开放程度。当足量的空气进入发动机口却被堵塞时，空气分子就会你推我挤的奔向那个唯一的小出口。那么这样一来，新式的推进器不需要燃烧更多的燃料，就可以产生比如今的发动机更大的推力。那么除了发动机外， SAS-40 的外形也与现在的飞机截然不同。首先就是它的三角形机身，这可以使得飞机的表面积最大化，从而增加空气对它的浮力。那么这样的设计在同等载客条件下，要比现在的飞机少消耗30%的燃料，而且噪声也要小得多。这是因为升力结构更优良的 SAS-40， 无论是在起飞还是在降落时，所需的功率都更小。另外，3台发动机它的位置是位于飞机的背部，那么这样一来，机身就可以阻隔发动机的噪音，并将噪音反射至天空。SAS-40 还有一个特别显眼的大肚子这使得它比现在的飞机拥有更大的机腹面积，从而能更好的浮在空中。那么这一优势在降落时尤其突出。
它可以在普通飞机开始降落操作的18.5公里之后才开始降落。当然了，如果这种飞机成为现实的话恐怕对于机场来说，所有飞机的起降都要重新调整，而且登机通道和维修机库也要做出相应的调整不过这也是没有办法的，这就是发展所必须承受的代价。我们的微信订阅号是 back to 2049，或者搜索回到2049，里面也没有什么东西但是怎么着也得有一个，说不定能搞一个大新闻。大家没事还请来捧个场，提问留言都支持